了后干涉你车，你不要打击我的车。我人没事，我真没事。不用理赔，不用理赔，你这个我这个牌给你，你去前期预约好不好？对，我只能分期了，姐。不用，我都说这不用理赔。说分期，对，我只能分期了，姐。不用，我都说这不用你赔。不，毕竟是我有错在先。没有，只能分期，讲真的，姐。不用不用。不是你别担心我的车，我先拍你车，然后那个交警来了，然后担心你车，你不要担心我的车。我人没事，我真没事。不是，我先拍你。关键我赔不起。不用理赔，不用理赔，你这个我这个拍给你，你去先去医院好不好？我真的可以不用去医院，但是你这车我真的赔不起。